来看一个中年男人下巴头的一环绕精华。你们潮汕到处都是排队的店啊，真的是快半夜12点了，兄弟们，感觉这里人都不用睡觉一样。你们是本地人吗？本地人。本地人啊？但不是汕头的。这没半个小时排不下来啊？那也没办法了，来都来了。清一色的在玩手机啊，这是什么？一个虾，一个蟹是吧？对。三眼蟹哈，你一个人是吧？对，对，这是熟腌，对，熟的。哇！这里4个，然后还有一碗粥。别看没什么摆盘，我这些东西加起来85块钱。我们那边吃这么东西，85块钱绝对搞不定。我觉得这种物价的话，真的要点个赞。虾肉的话，绝对经典。就店里觉得有点啫喱重的那种感觉，吸起来好舒服的吸这个虾。那么可以稍稍的用力压一下这里，然后轻轻的一拔，哎，好像这个虾出来了。哇，一串八爪鱼啊，有点新鲜。在你这边嚼的时候，有点像那种嚼橡皮这种感觉，你的牙齿在跟它对抗，但是你只要把它嚼破，里面奇鲜无比，真的。而且是八爪鱼，虽然说不大，但是一看就是很肥，越白越肥，它就那种蛋白质很丰富，其实脂肪也很丰富。爽啊，舒服的这个皮皮虾，又有点咸，蘸点醋可以去这个咸味。三木蟹上面的颜色很迷惑，它这一整串膏啊都是为你准备好的，一吸就出来了。哇，这种蟹钳是不是你一吸就可以出来它？帅哥，多来一个蟹可以吗？那么这个粥的话就是潮汕粥底，一颗一颗的米渣，看上去啊，淡而无味。但我看所有人都是跟这个生腌在一起吃的，这样就不一样了。这样的话就变成粥有虾味，这种比较咸的生腌腌料的话就刚好被中和了。我的吃法是对的，不知道潮汕朋友们你们觉得对还是不对？继续炫这个蟹，哇，多少它的精华，真的每一个蟹都有膏味，而且我觉得这个蟹也不怎么咸。它这里海鲜就这么新鲜，它有什么缺点呢？就它死的时候它就变成死胖子。我们那边吃的话，有可能它养几天就变成死瘦子。反正我喜歡死胖子，認住呢隻殼啊，3毛蟹，抵到我媽唔得35蚊一隻，陰公啊，比奶料蝦要夠嘅。兄弟們，這就是我一個人的量吧，有點多，100塊錢出頭。三木蟹，2盤全清啊！你看，菜在這裡啊，必點這個。瀨尿蝦的話有點鹹，必須配粥。蒸醃蝦的話很 OK， 應該是基圍蝦來的。夜宵的話不吃太多這個碳水了，我覺得很滿意這一頓。就這個隊排得有點狠，深夜的都已經快1點了，兄弟們，這是一家我認為我會回頭的店吧，下次經過還來。那麼今天分享先這樣，覺得視頻有用好看的話點讚關注，感謝觀看，神鹿兄弟們，祝你們新年快樂，拜拜。